可以看到，在雷达图上面，台风的结构其实非常的扎实，而且中心的台风眼在目前来看是非常的清晰。这个台风在过去一段时间强度有略微增强，而目前台风持续的往西北西方向移动，我们预计大概在中午过后会接近绿岛地区。哦，风上来了，哇，呼呼！漂流木，漂流木，小浪，小浪。今天中午11点的时候，台风已经来到了台东东方大概100公里的海面上。这个台风未来会持续的往西北西方向移动，逐渐的笼罩上述的警戒区域。那随着除了台风的陆上台风警报之外，我们其实也针对了台湾邻近的海域，包括东北部海面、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跟台湾海峡发布台风警报，请沿海航行及作业船只应该要严加的戒备。我们先从雷达的图面上来看目前台风的移动的状态哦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雷达图上面，台风的结构其实非常的扎实。而且中心的台风眼在目前来看是非常的清晰。这个台风在过去一段时间强度有略微增强，而目前台风持续的往西北西方向移动，我们预计大概在中午过后会接近绿岛地区。稍早我们也针对绿岛发布了台风强风告警，预计在中午过后，绿岛地区很有可能会出现平均风12级或阵风14级以上的强阵风，请当地的民众一定要特别的防范。而随着台风持续往西北西方向移动，我们预计在今天下午到傍晚之间，台风的中心很有可能会在台东登陆，因此在东半部的风雨会在今天的下午达到最强。我们从雨量的预报来看哦，目前的话，因为东半部是一个迎风面的区域哦，所以在今天下午的话，目前的强降雨还是会持续，因此在整个东半部及包括了邻近的山区，都可能会有比较大的降雨出现。我们已经针对了花莲、台东的山区，还有宜兰的山区，发布豪雨特报，可能会达到大豪雨的等级。我们甚至不排除今天在花莲的山区有机会出现超大豪雨。而东半部这样子的雨势，预计到今天入夜还是会持续，而且随着台风逐渐进入到台湾的西南方，南部地区的降雨也会逐渐明显起来。我们预计从今天晚上开始，南部地区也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发生。这样子的风雨呢，在南部预计要持续到明天的早上。那同时我们也可以看到，澎湖地区在今天入夜之后，风雨也有显著增强的情形。风力的部分也是在这一段时间大家需要特别留意的。在今天上午，因为是吹东北风的关系，所以主要的风力比较大的地方是在北部跟东半部。稍早在台东的成功已经出现了11级的阵风，兰屿也已经出现了12级的阵风。那其实，在北部跟东半部沿海普遍都有8到9级的阵风出现。这样子的状况，一直到今天的下午，风势会更加的剧烈。随着台风逐渐靠近，我们预计在绿岛兰屿可能阵风会来到16级，台东的话阵风也有可能来到14级左右，风势是非常大的。而除了在东部的风力明显增强之外，在西部沿海的风力也明显的增强，我们预计可能也会有10到11级的阵风出现。而这样子的状况，一直到今天晚上台风进入西南部之后，我们预计云林以南在今天晚上也会开始有10级的阵风出现，甚至在南部也有可能有11级的阵风。因此，在今天下半天会是整个台风逐渐要登陆的时候，我们要特别提醒东半部恒春半岛，这是风雨最剧烈的时候，尤其台风中心会在傍晚的时候登陆台东。而另外在中南部澎湖，目前的话虽然风雨还不大，但是预计今天入夜之后，风雨也会明显的转强。而至于其他地方，也都会有间歇性的阵风或大雨出现。台风今天是影响我们最严重的时候，提醒大家要多留意台风资讯，并且做好防海准备。